赠耳之铃铛，一步一响，一步一响。回赠之风铃，不用也响，不用也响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胃癌最爱的3类人，医生劝诫，在做这3件事：早茶未尽，别忽视。高血压的救命良药找到了，每日喝3杯，轻松降压，预防脑梗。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，很多人的饮食都不规律，从而患疾病的人越来越多，尤其是高血压患者与日俱增。高血压是典型的慢性病，如果及时治疗，生活中多加注意，就会使病情得到稳定。如果患者对于病情过于松懈，就会诱发其他的并发症，严重的会危害人的生命健康。高血压通常是吃出来的，特别是一些高油脂和辛辣刺激的食物。我们日常生活中要注意什么，应该吃什么，不应该吃，可以很好的预防和控制血压。血压升高通常会表现在2个方面。第一，头痛。如果时常感觉后脑勺出现持续性的钝痛或者是胀痛的时候，很可能是高血压升高，引起血压异常扩张，使动脉壁的痛感觉器受到刺激，会出现头痛的现象。有的患者还会伴随着恶心、呕吐、肢体麻木的情况。出现此类似情况，我们要及时测血压。如果血压升高，要及时服用降压药。第二，耳鸣。血压升高通常会出现耳鸣的症状。如果长时间血压久居不下，就会引起耳鸣。一般血压升高就会引起动脉硬化，从而影响到耳部内部充血，造成患者的听觉、神经功能发生蜕变。日常生活中少吃2种食物，能有效预防血压升高。第一，肥肉。肥肉属于高脂肪、高热量的食物，如果长期食用，就会引起血压粘稠，用量过度，还会使血脂增高，很有可能会引发动脉粥样硬化和血栓，还会造成血液循环变慢，导致血压过快的升高。我们在日常生活中，为了我们的健康，要少吃肥肉。第二，蛋糕。大多数人都特别喜欢吃甜品，如果吃太多的甜品，会使体内能量变高，还会引起血栓收缩，使血压过快增高。特别是血压升高的老年人，应该控制糖分的摄入量，定期去医院复查。生活中的2个保持可以有效的降压。保持1，保持饮食清淡。血压高的人应该要保持饮食清淡，多吃一些清淡的食物和瓜果，可以使血压慢慢的降至正常值。特别是要控制盐分的摄入，可以很好的预防和治疗高血压。保持2，保持良好的心态。我们在平时要注意放松自己的心态，保证充足的睡眠。如果长期处于紧张、焦虑的状态，会使血压起伏变大。所以，养成良好的心态和保持良好的生活规律，是降压的保障。高血压患者想要控制血压，
还应该要做好以下几件事：一、定时测量血压。高血压患者应学会自测血压，自己应该买一个血压测量仪。高血压患者的血压应该在135，低压85毫米汞柱以下。患者应该根据自己的健康状况和医生商量，然后制定合理的降压目标，而且要做到每周至少测量一次血压。如果血压很不稳定的患者，那么就应该天天测量血压。第二，坚持运动。我们都知道，坚持运动有利于身体健康的高血压患者，也是应该坚持运动的。运动能够帮助稳定血压，所以高血压患者最好每天坚持半小时的运动，比如打太极拳、慢跑、散步等。第三，高血压患者经常过量的吸烟、喝酒，会增加更加严重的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。过量吸烟、喝酒会导致血压骤然升高，从而引发意外风险。所以高血压患者一定要做到戒烟戒酒。第四，远离咖啡。高血压患者最好不要喝咖啡，因为咖啡中的咖啡因会刺激血压升高，所以高血压患者最好是少喝咖啡，而且要控制碳酸饮料以及含糖量高的摄入量。大部分高血压患者要长期服用降压药物来降压，在用药的时候，一定要在医生的指导下合理用药，千万不要自行用药，也不要盲目的换药。如果在用药期间出现一些不良反应，应及时向医生反映，合理的调整药物的使用。钟南山教授如今已经85岁了，但是从外表来看，他根本就不像85岁的老人。从最近记者的采访中，我们能看到钟南山院士健步如飞，精神饱满，很难想象这竟然是一个85岁的老人。但是您知道吗？钟南山教授被确诊高血压已经20多年了。那钟南山教授这20多年是如何控制高血压的呢？为了让广大的高血压患者更好地控制好血压，今天我跟大家聊一聊钟南山院士控制血压的3大秘诀。根据媒体的报道，钟南山教授控制血压达标主要有3大秘诀，具体总结如下：第一，坚持正规的治疗。钟南山院士本身就是医学泰斗，他深知正规治疗的重要性，所以他从来不会突然停药或者施治增减药物。第二，坚持运动。钟南山院士多次采访中说到自己比较爱运动，而且从年轻的时候就喜欢多种运动，比如篮球、游泳。虽然他已经85岁了，但是他如果有空还是会去运动，可以说已经成为了钟南山院士生活的一部分。运动不仅能提高身体素质，还有益于合理的控制体重。第三，保持健康的饮食习惯，保证充足的睡眠。钟南山院士一直都比较注重自己的饮食，饮食不仅清淡，而且均衡。钟南山院士工作比较忙，根据他的说法，他每天都是23点30分准时睡觉，早上7点起床，
中午睡30分钟。这样的话，每天的睡眠时间就有8小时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您觉得我讲的还不错的话，就点个小爱心吧，转发给你身边有同样需要的人，让更多的人受益。